Fox Smart Home 之前有一次从因特拉肯哈登库一直走到了那个地方，实在是走不动了，就放弃了。上一次来这个沼泽湿地的时候，发现这边有一个停车场还蛮大的，可以停在这里，然后再上山。后面那个山就近了很多。啊！这个牛好像不是很高兴。现在山上风还挺大的，看我穿的还戴着围巾。这一块区域是湿地的地貌，所以即便是在天晴的时候，这个路也是很泥泞的，而且可能还会碰到这种牛粑粑地雷，要小心一点。才出发了五分钟，已经满脚的大泥巴了。这里有一头离群的牛，他的朋友都离他好远，都在那边。停车场那边的牌子上写着到山顶是1小时50分钟，我现在爬到这块树林的地方已经超过半个小时了，不知道我得爬多久才能爬到顶。才路过那一片，好多牛粑粑，臭死了。那边有一架直升机，黑色的，很少见黑色的，通常都是红白的，就救援的那种。刚才是从那边的乱石堆走过来的，走的时候一定要认准徒步的标志。这里再上去就到山顶了。还是考虑了一下，还是不上去了。走了这么远的路，走到了这儿，其实特别想爬到山顶去，但是那个路真的我觉得还是有点危险，从这里爬到山顶还得1个小时，那个路真的是挺难走的。或者也可以从这儿下山，下到湖边是2.5小时，下山就是这种小路，拐来拐去一直到湖边。对面看到 Isowald， 今天早上来不及弄三明治了，面包夹、萝卜干，还有旺旺鲜贝和一点坚果。一只蝴蝶挡在了路中间。都已经9月份了，这山上还是蛮多花的，好多牛粑粑，我都不知道往哪下脚。这种地方得跨栏过去，这对身高不是很友好啊。这位同志挡在了路中间，看样子也不打算让开。旁边这么大的地方他都不去，就要站在路中间。
好多苍蝇。今天早上觉得那个地方比较难爬，所以选择了另外一边。结果走到那里之后，发现那条路上山的路很危险，或者我觉得很危险吧，然后就算了，就没上去了。这边反而是比较平的，可惜了，都已经那么近了。他们这样子互相赶蚊子，哦不对，赶苍蝇。又一头挡路牛。此处本该有地图 ，but 我刚才把地图放大了一下，发现我今天去的根本就不是 Oxmart Home， 而是这个 Zuki Tour。在那个分叉路口的地方，我应该往左边那条路走才是 Oxmart Home， 但是我走了右边那条路，因为在湖边看的时候，这个看起来是最高峰，我就一直以为这个是 Oxmart Home。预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